大家好，我是海员叶孤城。今天我们的船是中午的11点钟从扬州船厂起航了，现在去上海的启东装大件，然后好像是去珠海吧，广东的珠海。现在看一看，我们的船已经到了江苏的张家港这个长江地带。因为很多网友他说我普通话不标准，所以我现在视频中我就说话慢一点，因为没办法，30多年的家乡口音，对不对？想改掉，而且我们湖北人说话你不知道的，那个舌头它是转的。很多网友他说你能不能把舌头理直说话？我跟你说，这个是天生的，我也理不直。然后这个是驾驶台，我们的新船驾驶台，你看这个中间的坐的中间的这个就是操舵的，我刚刚下班了，他就接我的班。然后左边这位是二副，右边这个拿望远镜的，他就是船长。大副还没来，因为大副过回来跟他接班。大家看一看，这就是长江的风景。因为现在大家知道洪水季节长江都变浑浊了，对吧？就像我之前的视频在浙江舟山那边所拍的一样，都是像黄河的水一样。大家看一看作品，来看一看我们的船头，你看钢丝绳嘛，上了2根，对吧？以后我的作品会更加精彩。为什么拉大件的东西你们都知道，还上风力发电。然后这里有一个救生艇，我们的船民，你看坐在里面还是挺安全的。假如说真的出现了船意外弃船，大家坐在这里面还担心，所以说你们不用担心，只要说正规的货轮是大船，不用担心安全，我从来不担心这一点的。大家看一看，这就是长江的风景。你看我们这个船还可以吧，要是吃了晚饭没事在甲板上面跑2圈，还可以锻炼身体，对吧？多好玩！你看看这个甲板这么大，因为这是新船的，我们很多方面还没有完善好，例如这些垃圾我们还没有归类，还没有垃圾桶还没买。当然这些垃圾还是不能乱倒在长江里面的。好，现在去我们的厨房看一看，这就是我们餐厅了，把门关上。然后这个就是我们大堂。又弄什么菜？弄什么菜？炒鸡。好，我们明天的作品见。